曹曦微微降低声调，除此之外，你我之间还有什么买卖可做呀？杨老头语气淡漠，你爹的魂魄。曹曦愕然，随即翻白眼，免谈免谈，送我都不要。杨老头开始吞云吐雾，不要拉倒，那就换一个。你去找真武山马苦玄，当他的护道人。最近20年里，不用时时刻刻盯着，你曹曦只要凑够10年时间就够了。曹曦皮笑肉不笑地说，一位有望跻身12境的剑仙给一个孩子当护道人，我曹曦是不是太不在乎颜面了？在那婆娑州确实是以厚颜无耻著称于世，可这点面子还是要的呀。杨老头沉声说，让曹俊投军大理，在沙场上体力破碎剑心，我可以让人暗中护着他20年，直到他剑心修补完整。曹曦神色凝重起来，杨老头嗤笑道，少在这儿得了便宜还卖乖，你曹曦那点面子跟家族多出一位陆地剑仙哪个更值钱呢？曹曦一脸为难，曹俊那小子一看就是白眼狼，让他成为了陆地剑仙岂不是要造反？曹家是牛气了，一门两剑仙嘛，各在哪儿都可以挺直腰杆做人。哦，不对，应该是做神仙，可老祖我指不定要被那小子秋后算账。杨老头根本就不接这一茬，他直接说道，曹俊成为陆地剑仙之后，必须答应为我做一件事，放心，不会要他去死，对那个时候的曹俊而言不会太难。曹曦有些狐疑，他问，杨老前辈，你为什么不直接找曹俊？这期间该不会有什么算计吧？咱们哥俩怎么也算半个同乡吧，老乡见老乡，不说两眼泪汪汪吧，可也不能坑害老乡啊，是不是啊？杨老头直截了当地说，曹俊现在呀，没资格跟我谈买卖，你曹曦有。曹曦半天说不出话来，最后离开杨家铺子的时候，曹曦站在大街上回望一眼药铺，自言自语道，有些事情该不会也被陈春安这老家伙给算到了吧。却说倪萍巷，深夜时分，一位满身富贵气的锦衣少年坐在院子里发着呆。那位阴阳家大修士在京城被皇叔宋长庆锤杀之前，曾经私底下找他过的，有过一番惊世骇俗的言论。老人甚至坦言了自己对大理现任皇帝的那桩天大阴谋，让皇帝陛下擅自修行，违反儒家圣人定立的规矩，以皇帝身份偷偷跻身中五境不说，甚至一路势如破竹，达到了第10境。皇帝是为了亲眼看到大理王朝吞并一周，而阴阳家大修士是为了将大理皇帝，也就是宋吉新的父亲，制成一只牵线木偶。因为大理皇帝正式闭关冲刺上五境门槛的时候，就是彻底失去灵智沦为傀儡的时刻。阿良的到来打断了大理皇帝的长生桥，让他在长生桥断裂破碎之际极有可能看到蛛丝马迹，那些原本隐藏在桥身之中的种种机关和伏笔极有可能已经泄露。虽然大理皇帝当时在白玉楼外的广场上掩饰得极好，可是皇帝到底没有想到他在宋吉新身上也动了手脚。但是不管如何，阿良的那一拳彻底打乱了他这一脉阴阳家长达数十年处心积虑的深远布局。只不过这一切远远没有结束。此时此刻，宋吉新回想那些言语，心情沉重至极。婢女智归披衣而出，问道，公子有心事？宋吉新转头一笑，就是睡不着而已。智归哦了一声，搬了根小板凳坐在宋吉新的身边。
宋吉新突然提议，月明星稀，风光大好，不然咱们俩随便走走。志归懒洋洋地说，好啊，都听公子的。仍是主仆的二人一起走过了小镇的街街巷巷，在齐先生教书的老旧学塾后院下棋的石桌，宋吉新伸手抹过冰凉的桌面，次次坐在北边，赵瑶坐在南边。当时不知道为何如此安排，如今水落石出才知道原来如此。宋吉新笑着说，不知道赵瑶过得如何了。到了这边，志归有些沉默寡言，之后两人继续散步，走得漫无目的，随心所欲。铁锁井，铁链已经被一位外乡男子取走，这就是仙家机缘。杏花巷的那只黑猫好像跟着闷葫芦似的傻子马苦玄一起离开了小镇。拆掉廊桥恢复原貌的石拱桥，桥底下的老剑条不见了踪迹。听说圣人阮琼好像马上就要在某座大山开宗立派，到时候注定是一场盛事。大理礼部衙门将此事当作今年春末的头等大事精心操办。祁隆巷相邻的压碎铺子、草头铺子都姓了陈，这可是稀罕事。小镇姓陈的家伙几乎人人都是四姓十族的仆役婢女。神仙坟和老慈山新建的文武两庙已经竣工，分别祭祀元曹两家的老祖。昔年的大理中兴双璧，如今也算是落叶归根了。一幅幅楹联出自大家手笔，就连远在南建国的文坛名宿都寄来了亲笔手书的对联，铁画银钩，风骨铮铮。宋吉新在祭祀圣人的庙外扯了扯嘴角，哼，风骨铮铮。最后这位出身大理宋氏的天皇贵胄转头望向遥远的西边大山，好像是落魄山方向，那边有一座香火极差的山神庙。遥望落魄山的少年神色黯然，也有些失魂落魄。